是民进党籍的台中立委简兆栋，现在传出呢，他在11号的深夜11点多，那么涉嫌在台中大里开车碾过了一名酒醉路倒在男子之后逃逸，那么伤者在送医之后不治死亡。警方根据路口的监视器的画面呢，追查了车号，发现肇事的车辆车主就是简兆栋立委，在中午的时候将他传唤到案说明。简兆栋向警方坦诚，当时就是自己开的车，因而遭到了警方函送法办。台中地检署在侦讯之后呢，傍晚的时候简兆栋已经以20万元交保，而简兆栋也预计在晚间7点20分左右要亲自对外发表声明。